自我验收。三姆好，别人的生命是空经过报应，阮的生命不值钱。别人啊若开嘴是金的游戏，阮若是假讲话，念伊就出代志。怪阮的路途是拄着歹袂离，人是好命囝，阮伫咧做兄弟。趁我的夜鸟做阮天，人在江湖身不由己。虽然是做兄弟，阮心也真稀微，烧酒伴阮度日子。过去啊的往事，不敢提起，想袂我头痛，怎样会无勇气？对吗？一直卡痰。谢谢豆仔。不熟的那一段还是有点不太熟。谢谢汇票。别人的性命是，等一下哦，别人啊，要别人啊的性命，别人啊的，别人啊的性命是空经过报应，阮的性命不值钱。别人啊若开嘴是金的游戏，阮若是假讲话，念伊就出代志。怪阮的路途是拄着歹袂离，人是好命囝，阮伫咧做兄弟。当我的夜鸟做阮天，人在江湖身不由己。虽然是做兄弟，阮心也真稀微，烧酒伴阮度日子。过去啊的往事，不敢提起，想袂我头痛，怎样会无勇气？好温柔的金包银，因为我没办法有那个江湖味，所以我只好就是犯错事的人，然后被去关过。可能小时候家里没米，然后呢他就偷了一包米，就是查辣嘛，因为毕竟偷东西就不对，所以被抓去关。不是抓去关之后，他就是觉得很惋惨，有点怨尤，然后又无可奈何，人在江湖身不由己这样子。